又来了吗？妖魔是越来越多了。哦，五更天，该进药红儿，怎么了？你看，啊，你的机关渊又卡住了，可我够不着。啊，真高！没事，我帮你拿吧。你当心，不要紧，我行的。小心点啊。没事，在下边等着吧。给，谢谢。哦，今天是香儿满周岁的大日子吧？那这个送给香儿。哇，好精巧的玩具。哼，这可是我自己做的，你也喜欢吗？嗯。好，那等你明年生辰的时候，我再做一个送你，更厉害的。啊，真的吗？嗯，一言为定。找我了，张小子，我先走了。啊，我也。明年生辰的事，我不会忘的。我也差不多该回家去了。太傅，我跟你说啊，刚刚呀，机关员又卡在树上了，幸好张小子帮我拿了下来。Thank you.
阿福叔。公子，您回来了。阿福叔，还是叫我昭儿就行了。你可真是。哎，对了，夫人她在找您呢，您还是快些到书房去。这些书卷，让阿福遣人给您拿回房吧。谢谢阿福叔。公子，怎么了？可别让夫人等太久了。阿福叔，是有贵客来家里了。这，我偷偷跟您说呀，是宫里遣人来了。夫人特别提醒我们，不可怠慢。阿福叔，这礼品都是些什么呀？这些呀，可是来自西域的奇珍异宝，可得小心，碰坏就糟糕了。阿嬷，昭儿，你先照看香儿一会儿。那您呢？今日贵客云集，你阿父正忙着呢，我还得去盯着厨工才行，免得怠慢。阿嬷，您辛苦了。香儿就交给你了。香儿，你醒了，今天乖吗？你看，阿兄今天又带回了不少书卷呢。希望以后我也能像阿父一样博学，才不会辱了阿父名声。阿母，昭儿，来这站好。怎么了？外头。待会儿你就带着香儿赶快离开家，不要再回来了，走得越远越好。可是。一个都不能放过。
交给你了。阿嬷，快去吧，我再回头。放肆！此乃朝廷命官府邸，竟敢擅闯！阿兄在，乖，别怕，阿兄保护你。灯烛上，夜未央，明月光照我窗。都尉大人，煎药。煎药，对，煎药。舍妹自幼有疾，每天早上都得吃这药汤。太师兄弟，你也不容易啊。今日要是表现好，请我们将军多给你加些赏钱。带灵妹去找个好大夫吧。多谢大人。必定不会误了大人们的大事。
好好煎你的药汤吧，破晓出发。差不多了。香儿，香儿，哈！啊，吓死我了！阿兄，小丫头又淘气，来。坐着喝。喏。又是一样的苦药。仙儿别胡说，我每天调的都是不一样的苦药呢。这药汤就和阿兄的笑话一样。总是换汤不换药，快趁热喝了吧。不然再给我讲个红儿的故事吧。嗯，你讲故事，我喝药汤，公平交易。好。有一天傍晚，红儿在东市附近玩耍，发现了长安最高的那棵树，那是一棵结实累累的桃树，生长在东市的入口。哇，好高啊！红儿决定要爬上去看看。爬着爬着，他看到了家家户户点起灯火，挂起灯笼，在橙红色的夕阳下，好像半个长安城都燃烧了起来。红儿决定不再回头看长安了，他专心地朝树梢爬着，直到夜深，他抬头看到月亮，觉得月亮好像一面铜镜，晶莹光亮的。红儿听说过，只要诚心地注视月亮，就能看见自己最思念的人。红儿看到谁了呢？他盯着月亮瞧，却什么也没看到。红儿越爬越高，最后爬到了月亮上。月宫金碧辉煌，和长安的模样完全不同。然后呢？然后呢？阿兄要出门了。阿兄一早就要出门？是啊，这次机会难得，接到大人们的委托，带那些大人们进山，赏钱500。阿兄若是不接这委托，岂不是傻？阿兄，是不是为了香儿的药钱？想多了，小丫头，能挣钱干嘛不挣呢？喏，阿兄亲手做的香囊，可以驱虫提神，还可以静心辟邪，消灾解厄，百毒不侵。哦，这个修好了，你要找阿兄的时候，只要吹一声，阿兄就会马上从山上滚下来。知道了。知道就好。走了。
香儿，怎么了？没事，试试竹上。太史兄弟，放心，阿兄很快就回来。你快些回来。寇大人，你可算好了？算好了，赏钱500，不多不少。我是说，你总算是好了。村人都说，你只要有赏钱，什么活都肯干，还真没错。随我去禀报将军吧。是。将军，一切就绪。出发。得令。我说太史兄弟，这山上真有妖魔？山里一直都有一些山精野怪的。只是之前和我们井水不犯河水，多年来倒是相安无事。哦，那妖魔是从何时开始变多的？哎，几日前山里传来巨响，动物们纷纷逃窜，后来进山发现了奇怪的破坏痕迹，连岩壁都被击碎了。老猎户们都说这是大妖作祟，让我们暂时。有人见到那大妖吗？或许有吧。嗯，几个年轻人不信邪，结伴进山打猎，就没有回来了。此后再没人敢进山，再没人敢进山。大人，这就是大妖作祟的痕迹。还有吗？有，前面很多。继续带路吧。到了。将军，看来便是这儿了。孙克，在。你来检查痕迹。是。啊，说好的赏钱。大人，我瞧你胆识不错，身手也可以，还算有点本事的样子。待在这山村可惜了，要不要跟我们出去见见世面？我可以做主，给你多加一倍赏钱，安顿好家人。大人太抬举我了，我哪有什么本事，就是懂得打猎罢了。只求尽力完成任务，拿了赏钱赶紧回家。我们李军可不是普通的军队，你若加入，往后便是平步青云路。高攀不起，高攀不起。
这都不约，难道你有什么隐情？能有什么隐情呢？大人就别笑话我了。明阵。孙克追击，寇延善后。是。太史兄弟，拿好了。平步青云路，还是走我的山林小路吧。回家。你们几个搜查附近还有没有残余的妖魔，其他人跟我来。是。遭殃了，之前进山的那些人还是凶多吉少。哎，先回村子吧。
怎么回事？子虚，别走！这是怎么了？大妖，黑雾大妖！糟了，香儿！放你走，死的人更多，牺牲一人换取其他人的安全划算。香儿，放箭！天下地利，香儿，阿兄果然来了。绑起来。是。去看看。是。伤得真重啊。下 K， 人呢？刚刚问出什么了？属下惭愧。此人是何来历？这属下不知，只知他是乔哥村的一名猎户。乔哥村的一名猎户，竟有能耐从我李军箭雨中救人。传令下去，找出此人。遵命。香儿，没事的，阿兄一定会把你救回来，不计代价。
大王，大王，快救救香儿！小鬼，你又惹了什么麻烦？香儿受了重伤，快不行了。啊！又要本大王出手救人，也不是不行。我懂，不会让大王平白出手的。只要能救回香儿，我会解开最后一道锁，助大王脱困。他脉象紊乱，微弱难辨。呼吸呢？气若游丝，出气多，入气少。小鬼，解开机关锁，我来帮他收尸吧。大王又无计可施了吗？就是救不活了，不过。要不死也容易，请大王教我。上次帮小丫头吊命的阵法，还记得吗？记得。你先画阵法，我一边说。借物代行，借用天书之力，抽出人鱼，寄于木石之物，行走坐卧如常，就与常人无异，只是看得见，摸不着。这样与游魂合意，这自然只是权宜之计。待本大王脱困之后，再施展仙术，为其修复身躯，届时灵肉归一，才算圆满。这方法委实离奇，不知大王有几分把握？本大王自是十拿九稳，小鬼再拖拖拉拉就不用救了。成了。接下来以血脉至亲的血作为媒介，取你的血一生。血脉至亲，那要是没有？要是没有血脉关联的人，就要取得承载思念之物，才可施展借物代行之术。那是。在思念之物吗？把你的血滴在左腹位。施展天书之力，把小丫头的元灵抽出。两分。阴望偷空三跳，再破尊庙，一定三标。雷雷，香儿，香儿，阿兄。太好了，那是我吗？怎么会？阿兄，我死了吗？啊，香儿只是……伤得很重。不过没关系的，那位大王教了我一个法门，暂时取出你的元灵，等会我解开机关锁，助大王脱困，他便会施展仙术。本大王就会施展仙术，修复小丫头的身躯。好了，小鬼，到时候灵肉归一，自然就恢复了。真的能恢复？
大王，我这就放你出来。等你好久了，动作机灵点啊。我知道了，是这枚零件错位。只要把它扳正，小鬼，你做了什么？我想把一枚零件扳正，结果……结果你把它弄坏了。是。坏了，你会修吗？你当然不会。大王。啊，对不住啊，我。你事到如今也只好去找小白帮忙了。不对，过了这么久，小白应该早就死了。你去商山找小白的徒子徒孙。商山？对，去商山找一群自称墨者的家伙，让他们来修。小白的徒子徒孙叫做墨者？他不过是一脉旁支罢了。墨者是什么样的人？那不重要，重要的是他们会机关术。快去找墨者来帮你修门。此去商山路途遥远，不知多久。大王，可否先传我修复躯体之法？就你个小鬼，连最简单的仙术都不会，还想学修复躯体之法？老实点去商山吧，找人来修好门，本大王亲自出手。好，我们这就出发，前往商山。你们？是啊，我和阿兄一起，说不定还能帮上点什么忙。小鬼，你有吃过烤乳猪吗？吃过。香吗？很香，远远都闻得到。那你还敢带小丫头一起？她以元灵之身行走，在各地妖魔眼中，无异于美味的烤乳猪，远远都闻得到。那该如何是好？小丫头确实不该与你分离太远。有了，机关人先借你们用吧。机关人？屋子旁边那尊机关人，抓只符鬼当动力就可以用了。把小丫头的元灵藏进去，可以掩盖气息。你先随便抓只符鬼来吧。大王说的倒是轻巧，我连符鬼长什么样都没见过。忘了，轩辕剑没几
只符鬼，离你们家不远处，山里有一座鬼神祭坛，你去那里找找吧。鬼神祭坛又是什？你这小鬼问题真多，去了就知道了。是，我们这就出发。啊，路上小心啊！我是说，帮本大王开门之前，你们两个可别死了。突天下。小姐何必如此，不如咱们去找找那小子和丫头，大家一起想想办法。是呢，也许大家会有办法的。肯定没问题的，别太早放弃才是。啊，怎么突然变得好黑啊？大小姐，你在哪儿啊？秀雅，把李佳琪送给李大人。家里好乱。哎，李军进来搜过，还好我们早一步进了天书世界。门都坏了。嗯。哎，仙儿，你看，以后没人可以说咱们家徒四壁了。啊？咱们家除了四面墙壁，还有满地的杂物呢。哎，二兄，看看家里还有什么东西可以带上，然后就出发吧。嗯。路途遥远，还是轻装简行为妥。阿兄，我们带他一起走好不好？啊，搞不好到了商山，人家墨者不让进山。大王不是说墨者都会机关术吗？拿着这个机关玩具，说不定可以当做信物什么的。好，就依你。走吧。
阿兄，我们要去哪儿？去山里抓符鬼。山里那么大，我们要去哪儿找符鬼？到村口去问问王兄吧，他大概会知道些事儿。你小子来得正好，老夫正愁没有对手。您这是在下什么棋啊？没下过捉鹿棋，你可是错过了人生至宝。坐对边去，老夫一步步教你。等你好久了，下棋。还请手下留情了。
小子不错，初次下棋就这么机灵。是老丈手下留情了。这天底下无人不玩捉鹿棋，老夫不过是个业余。相比大城镇里的棋手，自有一套棋路的，那才是真正厉害。瞧你颇有资质，许是难得一见的奇才。这天下捉鹿棋有七位名人，个个身上都有奇异的棋子。既然你要远行，不如去找他们试试身手。我要如何知道他们的名字和来历？御水有个小子叫赵姬，棋下的还行。你若途经那儿，不妨去会会他。多谢老丈提点。是子旭啊，你们那没事吧？收拾下就好了。这年头，就连待在家里都会遇到这等祸事。附近的妖魔是不是变多了？是啊，以往妖魔盘踞在深山，最近却开始在村庄附近出没。我前几天进山打猎，还被一群披狼困住，险些就交代在山上了。也不知是天灾还是人祸，总之我是差点丢了小命。妖魔肆虐自然是天灾了，王兄怎么会说是人祸呢？我也是听人说的，不久前有一名绿衣女子独自进山了。哦，她进了山就没有回来了，但是在那之后深山里的妖魔纷纷骚动，结果就出现了那头黑雾大妖。现在村子里都在传说是那女子触怒了山里的鬼神，鬼神才降灾惩罚我们。一名女子？是啊，一个年纪轻轻的小姑娘，背上背了把黄金大剑，非常惹眼，也不知道她跑哪儿去了。哎，听说过鬼神祭坛吗？那是禁猎区，属于山中鬼神管辖，四周禁伐禁猎。怎么突然问起这个？啊，听闻那儿有些稀有的药草，想采些给仙儿治病。采药的话倒是无妨，但最近山里不太平静，你们小心点儿。来，地图上标记启明墟的地方就是了。启明墟？嘿，老一辈传下来的，听说里头别有洞天，但是谁知道呢？谁也不想冒着触怒鬼神的风险在禁猎区瞎晃。我就不陪你们去了，入山之后当心点。多谢王兄。
当烤乳猪了。香儿，你知道你的香囊里面都有些什么吗？有白芷、木犀、迷雾和藿香。哦，原来你是只自带香料的烤乳猪啊！阿兄，你的香囊在哪里？是啊，帮你收的好好的呢。是你才是得意忘形的。狼群真的变多了，以前不是这样的。他们不会也是冲着我来的吧？不是的，这匹狼只是普通的山间野怪而已。况且现在带着香料的人可是我呢。阿兄是带着香料的。这枚符印恐怕不太寻常啊。披狼叼着这枚符印，为什么？阿兄你看那的雕刻。这儿就是王兄所说的地方了，鬼神祭坛应该就在这扇门后。阿兄，这形状跟刚刚的符印好像。待我确认一番。得再找到另外两枚符印。符印是被外力撬掉的，是人还是不是人类的足印？也不像动物呢，恐怕是妖魔。妖魔？妖魔撬下了符印，足迹一路往外去，大概被带走了。走，咱们去瞧瞧，可能还有一窝狼崽子。这是他们的狩猎区，
待会儿小心点。几只小妖魔罢了。可是，香儿别担心，阿兄的身手啊，打这些疲劳就像打小狗一样。那我也来帮忙。好，那香儿帮我鼓劲助威。怎么只有一枚？会不会在别的地方，像是被藏到其他巢穴？有可能，再找找吧。嗯，是人类的足迹。有人在我们之前来过这里，说不准被他拿走了。该不会就是王兄说的那名绿衣女子？嗯，不像女子的足迹啊，去看看就知道了。走吧。这些是他们搜集过来的吗？估计是因为闪闪发亮的便带回巢穴了，怪不得门上的符印会被抓下来。这人走得有点匆忙，看来他是趁狼群外出时进了狼穴。真狡猾，咱们不也是？不太妙，有几头披狼追踪他。阿兄，你看，
他死了吗？是披狼，这齿痕恐怕是个大家伙。狼群最为忌恨，这人闯进狼穴，留下了气味，披狼必定与他不死不休。那我们不也被盯上了？事情办妥，我们就赶紧离开此地，远走高飞。哎，没有符印。他身上什么也没有，难道被人洗劫了？有人来过，走。这附近来往的足迹太多，辨认不出来了。约摸是进村了吧？进去探探消息。阿兄。啊？要不就算了吧。小二，怎么了？我觉得现在这样也挺好，不会咳嗽，也不会累，还不用喝苦药呢。香儿。还没找到鬼神祭坛，阿兄就已经对付了这么多的妖魔。我知道阿兄武艺高强，可这样一路打杀下去也不是办法。你看村外那人。傻丫头，瞎操心呢。你阿兄我呀。阿兄，我是说认真的。香儿，你听我说。好。阿兄已经答应那位大王要去商山找墨者。是。阿兄也答应过要好好照顾你。嗯。既然两件事都还没办到，就没有半途而废的道理。可是。君子一言既出。驷马难追。是吧？可不能让你阿兄做了小人。心儿真厉害，喜欢就看看呢。你卖的东西挺有意思啊。东西是有意思，就是不知道你有没有要买的意思。怎么卖啊？三千。三千？这玩意儿有什么讲究？这是百年一出的祥瑞之物，名唤金戈石虫。经主杀伐，司掌兵戈之事，随身佩戴可以百战不殆。如果拿去当做断野的辅材呢，可以让你的刀剑长保锋锐，削金断玉不在话下。这么厉害，你怎么不自己用？我生性胆小，见不得杀伐，怕死。哦，那从死人身上拿东西就不怕了？你什么意思？我什么意思？难道你不懂？这救命啊！不好，有
救命啊！阿兄，用那个。不行。刘季，在。回报。禀文书将军，防线已经部署完成，但是。说吧。妖魔势头正猛，又来得诡异，属下斗胆，请将军先带弟兄们撤退，到蔡阳和博生将军会合，重振旗鼓，我为将军断后。不可。将军，再不走的话，就无路可退了。你看，我们背后是什么？是御水，是百姓，在我等身后就是百姓。绿林军可以撤退，百姓又能退到哪儿去？我等死守不退，并不是因为无路可退，而是有着不能后退的理由。文殊将军，我等誓死追随将军，绝不后退。追随将军，绝不后退。你刚刚说的不错，确实需要去蔡阳求援。然而，目前光是维持防线就已捉襟见肘了，实在无法分出人手突围。大人，我可以试试。这位兄弟，这可不是闹着玩的。我自是有些技艺傍身的。这好。阁下如何称呼？聂阳太史昭，字子旭。就拜托你了，子旭。到蔡阳找我兄长刘伯生。好。走，为太史兄弟开路。阿兄，你当真要去突围？没事的，别担心，待会儿跟紧了，情况紧急的话，我会出手的。下去沿着河走，就会到蔡阳了。万事小心，拜托了。明白，必不负所托。列阵，上弦，放！危险！Hold!
阿轩刚刚很冲动。啊？在浴室的时候，阿轩怎么没找到护身符？说呢？有奶被文斯将军感动了，他对我有种熟悉的感觉。我喜欢却不信任他，就像天书里的大王一样。这是不一样的。那大王被关在机关屋里，也不知是何来历。谁知道他是做了什么才关起来？不过，确实是有些莽撞的，连累你一起身陷险境。阿轩刚刚的样子很帅呢，我自是有些记忆傍身的。疲劳，这不是疲劳，是邪君，小心了。为什么你在遇水的时候不用天书之力救人？哎，不是不用，是不能用。匹狼早就可以杀了他的，故意留他一口气求救。狼性狡猾，按着猎物不杀。诸位勿忧，有我刘伯生和陆林军在此，
妖魔若敢来犯，不准他们有来无回。白天呢，大伙儿好好种田打猎，晚上回家呢，就好好操操持家务。妖魔的事情就交给我刘伯生，大家散了吧。